是整的。我还得谢谢你呗。那不是主管道坏了，就是你们物业的责任。自家屋里的事儿，你物业能在我自己家屋里事儿，你这主管道坏了，不就是你们物业的问题吗？来吧，咱们先看看咋回事。从哪儿往外淌？这一踩就是水，你看现在踩还是水。现在咋还有水？里边用这个浴瓶的时候多吗？每天都洗澡都用，但这个漏水之后这2天没用，因为昨天停水。我这仪器测你家全屋管道现在不漏水。那是那浴瓶底下的事儿吗？是防水层贴你这边渗过来的，从你这门口这渗出来的。是从那边流过来的意思吗？对。那面上没有水啊，就这儿有水，别的地方能看见的肉眼可见都没水。上水管都不漏水。对，上水管、冷水、热水、地热都不漏水。地热都不漏水。都不漏水。那这是咋？好神奇！我查完了，这家的自来水管道冷水、热水、地热都不漏，漏的水居然不是他家使用的水。我这功劲儿，我不担心我找不出来给不给我费用，我只担心我找出来了他能不能给我费用。遇着这样的多了都懵啊，检测的时间都牺牲了，指定是漏水了，是不是他家负责就得看鼻子下边这张嘴了。最后啊，咱们搁这儿给找着了。虽说漏的不是他家的水，但是是在他家这段漏的。你过来看看怎么整。里头有存水，地面现在存水得有20厘米吧。看呀，主管现在就确定就是主管道的。对，现在确定就是主管道的事儿啊。瞅瞅，看看，这是扎里头了。你这费用你不能朝我要了吧？我朝别人要，他能不能消我呀？物业来了，咱们听听物业咋说。物业比较负责，得看看咱们说的对不对呀。这功劲儿，这房主说了，这水呀早就漏过呀。就说我家漏的，其实可能就是那个。有没有那个可能？就是之前6楼，咱是5楼是不是？6楼没咋住人，或者6楼好几年之前了啊，对，好几年之前了，他知道。完了之后给楼下那啥，我还赔人家了呢。就是有可能当时你没查好，或者是没那什么没细查。反正那次咱不那啥嘛，反正咱赔他了嘛。但是那会儿就没寻思是这个原因也有，是不是？你看看，都说漏好几年了，给楼下都赔偿过。只要漏水，咱就得找着原因。正常立杠的话，它不很少坏，除非有什么就特定的什么那啥的，要正常不会坏的。那这个怎么办？你看你们的责任就应该你们来承担呐。这一块跟这一块有啥关系呀？跟物业没关系，这玩意儿是大家使用的，不是物业使用的。我还得谢谢你呗。那不是主管道坏了，就是你们物业的责任，就应该物业来修。你还得我自己又买管又买啥的。你说你自家屋里的事儿，你物业能在我自己家屋里事儿，我那个说白了，远连接坏了，我咋没找你呢？赔楼下也是我赔的，这主管道坏了，不就是你们物业的问题吗？物业不可能是上屋里边去给你维修，给你检测。它是隐蔽工程，你就是出现问题，就是你们物业就是质量问题呀。那你们物业是找开发商是找谁？跟我们没有关系啊。对呀，20年了，啥东西没有质保？啥玩意儿都是终身的，应该是我那块我很不着。那我的远连接坏了，我换，包括放楼地下水，我赔钱，我找你了吗？跟物业这事咱1毛钱都没谈。这个事主管道坏就是你物业的问题。姐，就是说白了话，这东西所有东西都是质保，不是终身。就房子都有质保的，那你说现在怎么办？怎么解决这个事儿？你说。我们物业给你帮你砸，你这件上看你要坏了，就是买件给你换，那都没问题。我们这物业就是这样，我可以给你，就是说派人给你砸去，就把那个，但是恢复就是砖啥的，你得自己找或者怎么，我就能做到这儿，别的我是做不了。那人家这小伙子检测半天，这费用谁出啊？这我可不能出啊！